说这个飞机它根本就不符合空气动力学，纯属是瞎胡闹。可这些专家忘了，这莱特兄弟发明飞机的时候，那用的也是木头和帆布啊。第一次飞行还没有老王飞得远呢。草根创新那最可贵的地方，那就是敢想敢干，而不是说一开始就追求完美合规。那这些专家的冷嘲热讽，那本质上是怕草根创新颠覆了他们的专业权威啊。这个是最扎心的啊，不是说飞机被摁住，而是我们骨子里的怕乱思维啊。一提到民间创新，那第一反应啊，不是说这个想法挺有创意啊，而是不安全、不合规，会出事。那然后啊，是一套约谈加查封加叫停的流程走下来，那熟练的让人心寒呐。10几年前啊，有人用摩托车发动机改电动汽车，那也被当成了非法改装给查了。可现在呢，新能源汽车成了中国的名片呐。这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啊，只是被浇灭的创新火苗，不知道有多少再也没有燃起来啊。现在